善之势，一个全球的趋势，更是身为首善之都台北市必须迫切要来解决的问题。我们透过各种方式，第一，台北市我们是率全国之先，定地方政府自己的近邻排放管理自治条例，所以在今年二月中央核定之后，就会全面的来落实。我们从很多的面向开始做，除了居住、建筑物、交通，还有包括饮食、甚至金融、绿色金融，我们从多管齐下各个方面来着手。第一个，从建筑方面，我们希望让民众的体感温度降两度，而我们选定在北投士林科技园区为近邻示范区，我们预计可以省下3700万度电，大概是16000多吨的二氧化碳排放量，那相当于67座的大安森林公园的固碳率。而接下来我们的捷运网络是首都生活圈的心血管系统，所以现在我跟大家分享，我们也有6条捷运线正在行进。第二个是在今年的3月，正式让台北市的 U-Bike 前30分钟免费。第三个是在今年5月份的时候，我们正式上路我的减碳村镇，而这一次我们把范围扩大到台北北投4个县市，可以计算每天我搭乘大众运输工具所减少的碳排放。第四铁良药，也就是公司协力台北近邻101，在接下来3年，我们在台北市选定101个地方作为近邻的示范区，我们甚至发行永续债。台北市政府，我们是第一个政府机关挂牌发行永续债的。我们也很希望在2030，台北市的减碳可以达到40%，2040达到65%，2050能够达到碳中和。所以很希望能够透过今天的分享，让所有的朋友了解目前所推出各项政策的成果，以及未来执行的各项计划，大家一起努力，切实一起迎接台北。